Welcome back！ 大家对来欧洲被偷这件事情肯定都略有所闻，对吧？而我呢，在欧洲也待了4年，然后在小偷国意大利已经待了3年了，所以相信我比很多人都还要有资格来和你们分享这个主题，对吧？这支影片主要是给大各位想要来欧洲，或是计划要来欧洲，或是准备要来欧洲的各位一些小建议，还有一些防偷的小技巧，还有我曾经发生过的一些经验，还有就是被偷了该怎么办，以上这些。那我们就接着一起来看看吧。首先第一点的话，先来说一下在欧洲怎么样比较不容易被偷。其实说起来呢，非常的不公平，但是事实上呢，就是我们亚洲人，特别是华人的面孔，特别容易被偷。当然这也是小偷的经验，就是发现我们华人啊，亚洲的脸孔，就是以他们的经验来说，可能偷到的东西，偷到的钱啊比较多，或者是我们常常什么来这边就会买奢侈品什么东西，然后他们看起来就觉得我们比较有钱，所以呢，他们就会以我们为目标。然后我的建议的话，其实如果你不要带包最好，像我自己本身出门我是不带包的，我就是拿一个手机，因为现在行动支付很方便了嘛，你基本上只要拿一个手机，然后你去任何地方基本上都是可以用手机支付的，特别是那些买东西的店啊，吃饭的什么的，绝对能够用就是手机支付，这是最安全的，因为你手机你也不要放在哪里，放在口袋，绝对不能放在口袋，就是你就是一直拿着它，一直拿着，一直拿着。像我现在只要手机一离开，我就觉得很紧张，是不是被偷了？反正这样就是一个警戒，就是你要不要就是手机乱丢啊？就是反正就是手机，其实我觉得拿在手上还算是安全，就是但你也要看好，不要就这样子挥啊挥啊挥，然后被别人拿走也不知道。再来的话，在我还没有来欧洲之前，我就已经听到很多人说，来欧洲你就只要带一个帆布袋就好。当然带帆布袋 OK， 但是很多人可能会觉得帆布袋是不是拍照比较没有这么好看呢？那我自己的经验的话，我自己还有一种方法，就是带腋下包。没错，就是腋下包，今年这几年也是非常的流行，所以你带腋下包也不会觉得很奇怪。那又是这个包，没错，我已经介绍好多次了，那反正我就拿它来举例好了。就比如说你这样子背嘛，然后你不是夹在这儿吗？你就是夹住，然后他们通常会从侧边拿，那你刚好夹住这个开口了，其实我自己的经验的话，我觉得算还蛮安全，因为他们比较不会偷像这样的包。那等一下我会跟你们说怎么样的包绝对不能背，非常的危险。像这样的话其实很安全的，然后加上这种皮的包其实蛮厚的，他们如果要拿刀子其实也比较硬，因为如果像帆布袋的话，其实就是他们已经准备就是想偷你了，那他们可能会拿刀子什么之类的。帆布袋的话有点薄，就是可以很容易被剪开啊割开什么的，虽然是看起来低调。好，然后现在就来说说看，什么包绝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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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能带。各位注意了，什么包绝对不能带呢？第一个就是后背包，后背包绝对不能带，绝对不能带。连在这边平日好了，上班的时间，如果你带后背包，也就是那种公事包，他们都可能会把你的电脑啊，就像就是这样抽出来，把你的电脑给抽走。当然，所以旅游的话更不可以带后背包，你绝对会被偷，就是他们那种。你真的会没有知觉，就连他你在前面被偷可能都没有知觉了，何况是你在后面，对吧？所以后背包绝对不能带。再来就是斜挎包，就是那样子有点像WOC 那种包也不能带，因为它的这个角度就是 WOC 通常都是在这个就是腰这个位置嘛，这个位置不就是刚好是手的位置吗？那你的手在这，那他的手也是刚好在这，那就是非常容易被偷。加上待会会告诉你们他们怎么偷，为什么这个位置很危险。反正这个位置就是他离你没有这么近，然后你很难会注意到，即使如果你真的被偷的话很难注意到的。同理腰包也是，但有些人也会说腰包很安全，但真的真的不安全，一点都不安全，因为那个高度已经不是你视线内的高度了。你如果是看着前方的，其实你要注意到你的下面这边其实还是有一点距离的，就是不是立刻会注意到的。再来还有一个最危险最危险的包，就是手提包。因为你基本上也是一样，因为你这个位置的话基本上就是他们手的位置，你是非常容易被偷的，这种包也绝对不能带。再来还有一个很容易被偷的情况的话，就是如果你手上有奢侈品的袋子，那绝对会被偷。所以呢，其实在欧洲你是可以跟他们要一个黑色的袋子，要不然
真的很明显，而且非常容易被锁定。再来还有一点就是不要戴手表，如果你要坐大众交通工具的话，或是在路上，因为之前也有听到就是有人哦，是就是我说的是那种比较贵重的手表，就是因为之前有听到有人就是在路上，然后他带了一个劳力士的手表，然后他下车就反正就被偷走了。所以他，我刚刚是跟你们说，他们的技术真的非常的好，就是你戴手表，真的就是你手上了，他们比如说你手可能在下面，你还是有办法被偷。所以我跟你们说，你们一定要尽量把东西放在自己的上半身，是你非常好注意到的。要不然你视角，你只要看着前方的话，你下面的东西你基本上是看不到。还有一个提醒，就像我刚刚讲的，他们的技术真的非常的好，像我看到的话是他们大概十二三岁然后就会去偷东西，所以他们的技巧基本上是从小练到大的，基本上从他们锁定你的那一刻到他们偷出来东西可能不到五秒，所以真的要保护好自己的东西，不要有侥幸的心态。说完了哪一种背包容易偷，现在来说一下哪里最容易被偷。小偷的话最主要还是会在地铁上面，因为人潮比较多，然后当中又以旅游景点比较多，那以米兰来说的话就是米兰教堂的前五站和后五站，然后或者是中央车站前五站后五站，这些都是比较容易被偷的站。那现在来教一下大家地铁该怎么做呢？然后这几个方法就是属于说能够避开扒手的，假设你真的是遇到他你绝对逃不掉好了，那来教大家你怎么避开他。第一点就是呢，绝对不要因为就是地铁门快关了之后冲上去，因为小偷他们常常会就是站在门边，因为门已经快关，你听到那个声音，然后你知道门要关了，但是他们还是一样会堵在那个地方，因为他们就是要堵，就是像这样子心态想要冲上去的人。然后通常呢，他们会是三个人，两个到三个做这样子的行为，然后等你要上车的时候呢，他们就会假装他们要下车，他们就会假装这样跟你擦身而过，要做下车的动作。然后一般人可能就觉得好吧，那他们可能是坐错车了。这时候你是在车上的，但是你可能就会发现你的钱包不见了。为什么呢？因为他们三个人的话，主要他们就是会制造那样子很挤很挤的状态，挤你的过程中已经把你的钱包给摸走了。加上意大利的地铁啊什么的，有一种机制是，假设你只要东西有被夹到，它的车门是会再弹开来的，它不会硬给你夹住。即使他们是只有一只手要碰到要下车，他们门还是会自动打开，这时候他们就会立刻冲出去。而你在车上，你还会觉得哦，他们就是急着要下车之类的，你可能不知道的人可能会这样想，然后结果你就发现他们逃走了，你的钱包也不见了，你才会意识到天哪，他们就是小偷。应该很多来欧洲的人应该就是有这样的情形，所以呢，真的不要在最后一刻才冲上车，因为你那时候只会心想着要搭上车，而不是想着说要怎么保护你自己的东西。那来教教大家正确的方法该怎么做呢？就是要找前后最后一个车厢，首先人最少之外呢，就是你不会这样子挤挤的，然后人比较少的话，你也比较好注意一下就是车厢里面是怎么样的人啊。再来就是宁可搭下一班车也不要去赶车子。然后这一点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说你可以在月台上面看看到底跟你同时搭车的人是什么样的人，这不管在哪里应该都要这样子做才是正确的，就是看一下你周遭有没有什么奇怪的人啊，因为欧洲奇怪的人太多了。那比如说他们可能晚上好了，或者下午他们可能就已经喝醉了，然后他们在月台上面的时候可能就已经那样迷迷糊糊的那样子，然后路也走不稳，然后就是反应很奇怪，然后一上车可能就吐在那儿了。因为我之前也有遇到像这样，他就 一上车他就然后就吐在地上了。然后所以你们要注意一下，即使不是扒手好了，你也很可能遇到这样，然后就突然给你吐个满身都是，那真的很恶心，所以大家要注意一下这一点。然后再来教大家怎么认小偷，这个真的是大概百发百中吧。首先第一点，这并不是歧视，但是欧洲的小偷的话大部分都是吉普赛人，就是用偷的，用抢的话可能还不见得，但是用偷的基本上都是。他们的脸非常的好认，大家也可以去搜一下图片，反正就是皮肤呢大概比当地人欧洲人再黑这么一点点，然后头发眼睛是黑色的，然后五官的话有一点点像亚洲人。再来第二点就是他们一定会带着外套，其实这个在夏天非常的好认，即使是夏天他们都会带着一个
黑色的啊，冬天的外套是一个羽绒衣，反正非常的奇怪。但你不知道的人可能就觉得，哦，他们反正就奇奇怪怪的。然后他们可能会就是把羽绒衣，比如说这个是他们的包好，他们通常都是带斜挎这样子斜挎的袋子，他们就会把羽绒衣这样罩在上面。这时候呢，你就要小心像这样的人了。那为什么他们要这样做的原因，就是因为他那个外套通常都是长版的，然后他们手呢通常会一只手在里面，然后另外一只手就是他会也是放在这里面，然后这样子就是把你的包跟他们的包做一个桥梁，你看不到，你就会觉得哦，他就是把外套这样撑在这边而已，你也不会有知觉。所以呢，大家小心像这样子的人。再来第三点，因为我刚刚讲嘛，他们都是结伴的一起行动，大概一定都会有两个到三个人。那如果在这当中呢，你又有发现他们当中有孕妇的话，那基本上这就是小偷了。他们大部分都会维持一个怀孕的状态的话，主要是首先能够领他们这边欧洲的一些什么补助啊什么的。第二点就是即使要惩罚的话，因为是孕妇的话也可以逃避一些刑责。假设刚刚讲到的三个都是有中的话，那基本上1000%就是小偷了，大家一定要小心像这样子的人。然后再来跟大家讲一下两个故事。首先第一个故事的话是我自己发生的，然后是大概发生在前年，然后某一天就是那时候我也是跟我妈一起在地铁上面，然后我们刚也是跟我讲的一样，就是我们刚去完那个米兰大教堂那几站，反正刚买完东西。然后呢，我那时候带了一个就是一个手提包，一个人呢先假装问我路，因为他们的手法大部分都是要分散你的注意力。然后另外一个人他就是在旁边要偷我，然后他们很嚣张的是我已经盯着他了，但是还是一样继续手就这样放在我的背包里。我也就看着他，但因为那时候我是一个出门基本上不带东西的人，所以我那时候背包是空的。然后后来下一站我就跟我妈讲说好像有小偷，因为我妈的包里面应该是有东西的，然后就说有小偷，我们就下车了，所以就没有被偷。再来第二个故事呢是在我妈，然后这次是真的有被偷了，是去年暑假的时候，他也是来找我玩，然后那时候是晚上，对，他们真的不得不佩服，他们真的是早上偷到晚上，真的是早八，然后晚上9点可能10点才下班。然后那时候大概也是市区的那几站，然后用的手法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把我们堵在门口那个方法。然后反正那个时候我们就是一上车，然后就发现他们几个为什么要堵在那里，然后后来擦身而过之后呢才发现钱包不在了。然后用的完全就是我刚讲的那个方法，就是他跟你擦身而过，结果发现之后我妈就说他的背包不就是他的钱包不见了。然后当时他背的包的话是一个类似到这里的包，而且当时我妈她背的包是那个背包是有一点的设计，也就是它是像我不知道怎么跟你们形容，反正它大概是有两层拉链，然后他把钱包放在你最里面最里面最里面，然后手要伸进去可能还要这样绕过去的那种包，反正就是一个非常难偷的包。然后他当时也觉得他完全都没有感觉，然后而且那个钱包是长夹，然后他的包大概跟长夹差不多长，就像这样。然后呢钱包也是刚好卡在那儿，可是他还是完全没有感觉，就是被捞出来那种感觉，你们知道吗？大概3秒的时间，真的是3秒。好，然后再来下一个，就是被偷了怎么办。现在意大利的警察的话是已经不抓小偷，其实他们本来就也没有在抓小偷，然后现在的话如果你被偷的人如果没有去提告他们的话，你只是就是去警察局那样报案的话，他们是完全不会去抓的。其实以前就没在抓了，但你可以去报案。那你报案的话你可以去要一个文件，然后那个文件就是主要是让你回国了之后呢能够就是去找你的银行啊什么的要一些赔偿，是好像是可以，就我听我妈之前说可以。因为他们是立刻偷了之后大概5分钟之内你会发现你的卡被扣款，虽然他们也不是扣很多，大概就是15000-20000这样，然后现金的话你是找不回来了嘛。反正信用卡的话大概他们马上就会给你刷好几笔，你一定会被偷，所以还是去报个案，然后之后回去就是可以申请赔偿，这样比较好。然后大家也可以用国际电话 Skype 然后打回去台湾的银行，对，这个可以先在比如说出国前先办一个账号，然后出一点值，假设发生这样的情况的话你们就可以打电话回去给台湾银行。大家能做的其实也就只有这些，你只能做一些就是保护自己的动作，就是你如果要对他们进行什么法律的处置基本上是不可能的了，你只能说帮自己讨回一些比如说赔偿啊这些的。然后再来呢最后一个和大家分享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小偷的 Instagram 账号，这个是一个
米兰，对，只有在米兰。如果因为米兰大家应该蛮常来玩的，所以想说和大家分享一下，是一个账号，然后这个账号是一个民间的组织，他们大概在假日的时候，反正他们都会去找小偷，然后呢，他们就会把他们放在他们的 Instagram 的那个限动上面，然后你就可以去看一下小偷的位置在哪里，也会有当地的人啊什么的，看到小偷的话也会向他们。就是说他们在这儿，他们在这儿，然后呢，他们就会帮你转发，然后你就可以去看一下他们大概在哪里，就是来避免和他们擦身而过的机会。好，那大家今天的欧洲防偷技巧差不多就到这里。基本上我讲的这些不只有适用于意大利，基本上是蛮多国家，只要有小偷，就以扒手类型的话，基本上都是大概都是这样子的。然后希望大家来欧洲玩的同时，特别是自由行的各位，也能够保护好自己的财物，不要被偷，因为被偷真的很麻烦。像我妈之前被偷，她是除了护照啦，但是什么驾照、身份证，然后银行卡好几张银行卡啊，然后反正就是钱包里面各种健保卡什么的，全部都被偷了，所以真的很麻烦。所以大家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随身物品，然后也要看一下你的周围什么的。我觉得在台湾真的是太安全了，真的完全不会被偷的状况下来这边，当然会有一点点被吓到的感觉，但是大家还是一样要有这样子的危机意识。好，那今天的影片差不多就到这里，如果还想看什么的话，欢迎在底下留言给我，然后也不要忘记去看我其他的影片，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